寒冰包女儿。丢丢丢，无限火力不加攻速吗？怕啥呀？这寒冰啊，这么吓人吗？你等我升二的啊！我现在没有远程技能。轮到你躲我技能了，小伙子！丢丢丢！丢呀！这个时候就应该回家了。哎呦，好痛啊！这寒冰带的啥？我看看啊，带的盾呢？给我放这么老些眼儿。先来个皮孩，来两把长剑。哎我操，我 ESC 不好使，我好难受啊。我人呢？我 F1 也不好使啊，我是键盘坏了还是咋回事啊？不是，我就确实是键位不好使，我摁了没反应。确实，可能客户端有问题。我人呢？哎呀，我 NESC 不好使 ，NF1 也不好使，我好气呀！我 NOUTF4 也退不了游戏，我操了！我啥也摁不了啊！我这咋操作呀？这？不是菜，我跟你们说，我键位不好使。我都没法玩，
赶紧吃点塔皮吧。回家啦。这个寒冰，哎呀 ,ESA 不好使，买不了装备，操作好别扭啊。好难操作。哎呦，我就没有办法把人切回到我自己主视角，你知道吗？很难受。空格不好使，不好使，明白吧？我人儿，我重上一下吧。我离开一下游戏吧，我重上一下。我可能是电脑有点问题。要么就是鼠标键盘有点问题，要么就是游戏有点问题，三种问题。恢复默认也不好使，刚才刚恢复的不好使。第一，我们还有牙好疼。不行，不好使 ,ESC 还是不好使。凑合玩吧。凑合玩吧，没办法。不好使你怎么整。哎，我人呢？哎呀，哎呀，是键盘坏了吗？怎么能确定自己 ESC 好不好使？就是怎么能确定自己键盘 ESC 好不好使啊？我扣，把中塔拆了，对面也有小丑啊，关键我还玩个劫，你知道吧？我要玩个别的就算了，还玩个劫。玩劫一整自己人都不知道搁哪。这还出黑切不这样？不知道，随便出吧。出黑切可能有点脆。哎呦我操！没让我动。
我想一下，怎么能看见自己 Alt F4 好不好使呢？不行，是 Alt F4 是键盘不好使了。我现在就摁 Alt F4 不好使，我不知道是 F4 不好使还是 F5 不好使，反正肯定是有个东西不好使。锁定自己视角啊 ，Y， 哎呀。那不得劲儿啊，这也呀！这也太难受了，这！这更他妈玩不了，这拉倒吧，还不如刚才呢，还。哎呦我这一刀，先来个黑切啊，也不知道是谁提的意让我锁定 ESA 也不好使，哎，让我拍坏了，我估计可能是电脑坏了，我重启一下可能好使。快点结束吧，嗯，快点结束吧，兄弟们呢？还好我 TAB 是好使的。哎呦我操，一个扣扣了我一千。空格啊，我试试空格好使不啊，空格好使，可是我习惯就是 F1 啊，我的习惯是 F1， 哎呀，不行，一个人的习惯是很难改变的，兄弟，知道吗？一个人的习惯他是很难改变的。哎呦我三刀，我来了兄弟，坚持住，A 死了 ，A 死把这拆个塔吧，那 A 死了。看看这包女儿去哪儿了啊？我们来找一找包女儿。寒冰，哎呀，死了！像水银这种东西，我就不除了啊。
我除了我也不会用，不除了，我们最后整个携手行不行？或者是死亡之舞也行，死亡之舞吧。NFN 加 F9 试一试。FN 是哪个键呀、啊、？FN 加 F9 试一试。不行哎，不好使。嗯？怎么会这么多人呢？大龙打大龙了，小丑什么小丑啊 ？AD 小丑啊！拜拜。哎，这小丑为啥刚才没死啊？这杰有点那盖伦的味儿了，我感觉。回家。干哈呢？一个小小的剑魔竟然想追我劫，天！没伤害呀、啊？怎么会没伤害呢？那刚才技能没打着能有伤害吗？那肯定没有伤害呀、啊。快点打吧，快点打，打完快点结束，兄弟。哎呦，我赵赵信，我人呢？人呢？人呢？好，拿下。就是玩的有点累，关键我这键位为啥不好使了呢？哎，我资源管理器重启一下啊，完了，资源管理器都打不开。